冲破天际的声浪，握紧方向，燃尽梦啊，心有必胜的胆量，急速对抗，决堤投光，终会荣光里归来，生命的笑着答案，凯旋的姿态，转个弯，阻碍都推翻，越不极限弱光芒。铁三明距离这么近，超车几率会很低吧？前面是T7了，二档弯，得准备减速了。陈墨白，等一下七号弯，直接超过查米，不要推到二档。T7这么急，用三档进去，不会直接冲出去吗？陈墨白，你说，我在听。这个弯道你在模拟器练习过很多遍了，没问题，放心。明白。又到了赛道第一个急弯T7，大家都开始减速了，但是陈墨白好像没有。没错，他没有减速。出弯，出弯，陈墨白超过了查米，这完全是一个反常规的操作呀，而且非常危险。但是结果都看到了，陈墨白来到了第三的位置，紧追卢云浩和三井拓，相信这也是陈墨白反击的开始。其实我们可以理解陈墨白的压力。本来作为乙级冠军升入甲级，而且有前 FS 车队工程师沈西助阵，他是为大家寄予厚望的。但是到现在还没有。陈墨白 cross turn 7 fourth gear. How did he do this? 可想而知。Not bad. 现在排位没有发生变化，依次是三井拓、卢云浩和陈墨白。对方车队的陈墨白超车时对菲律宾选手查米干扰犯规，判罚。让出领先位置。那如果是这样的判罚之后，现在前三是三井拓、卢云浩和查米，陈墨白又掉到了第四位。박심판조와난이가그놈이가알리ますか？아모르겠습니다。자시합이왔다라카레와일본에초대시켜그래그때그와다시프라이빗코트에데려가서유쿠리골프야리마쇼아이알겠습니다不是，这怎么回事啊？我们正常超车怎么就违规了？什么违规？人家明显动用了超能力，我就找他申诉。听我说，陈墨白，不用太在意，刚才状态很好，继续保持。放心吧，他们越是这样，我越是要光明正大的拿这个冠军。等一下，你坚持走内线，应该有机会把位置抢回来。好嘞，内线，内线，陈墨白从内线再次超越了查米，回到第三。比赛中的判罚虽然对陈墨白不利，但是陈墨白看来丝毫没有受到影响，反而被激发了斗志。接下来的态势又跟前两站比赛一样了，三井拓、卢云浩和陈墨白形成三强争霸，并且进一步拉开了跟后面集团的距离。他上学的时候就这样，别人越是打压他，他就越会反击回去。他现在真的成熟了很多，是一个有大将风范的赛车手了。看来他做到了他跟那个工程师的约定。现在离比赛结束只剩最后两圈了，在陈墨白与卢云浩缠斗的时候，三井拓扩大了自己的领先优势。哎，
号使出了自己的招牌战术，他的目的非常明确，就是不给想超车的陈墨白任何可乘之机。当然，这样真正获益的是他前面的三井拓。卢云浩怎么又这样？卢云浩防守陈墨白真是不遗余力啊！如果三井拓被骗成功，得好好感谢他。卢云浩，真是一点新花样没有，这游戏该结束了。猴子，数据。怪了。陈墨白，接下来你一定要听我的。听着呢。前面十四号弯，刹车点提前到100米。什么？提前刹车？提前刹车我不更没机会了？相信我。又到了整条赛道最具挑战性的 T 十四，这是一个大角度的急转弯，也是通往直道的夹角弯。迅猛的过弯会伴随强大的侧向加速度，因此车手必须掌握好平衡。一个非常细微的失误就可能让你冲出赛道，这样的弯道呢，当然是有利于领先者，因为大家一般都会采取相对安全的策略过弯，在这里超车实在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不过对于落后的陈墨白来说，接下来也没有更好的机会了，所以我猜他可能会尝试一下。这是怎么了？他居然提前这么早减速，怎么回事？卢云浩的车突然发生了失控，偏离了赛道，这下陈墨白的机会又来了。果然陈墨白超了过去，真是太精彩了。赛车场上就是这样瞬息万变，你永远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 Winds changed, reaction force is greater now. Whoever sped up in that last turn would drift.卢云浩 saw 陈墨白 slow down and he accelerated. 卢云浩 ，listen to me. You must ram Chen Moubai off the road. Keep him away from me, Cui. Cerise, if I do that, I could crash you. Never mind that. Your job now is to attack Chen Moubai, force him off the track. What are you doing? You can't give him that kind of order. He's not even on your team. Even if he was, it's illegal. He'll be disqualified. Foul.Is still a reasonable tactic. Lu Yinghao, our teams are in alliance. One team's victory is a victory for both, so the lagging car must sacrifice itself. Do you understand? If you were ahead, I would be ordering Mitsui to support you. Understand. Lu Yinghao 在不断拉近与陈墨白的车距，看得出来他绝对不会放弃。You make me sick.If you don't respect the sport, you don't deserve to be here. Sorry, Lisa. But it's important to win. We're done. 内线，卢云浩强行走内线，但是陈墨白的站位非常好，卡住了几乎所有的角度，所以卢云浩这个战术选择实在是有点过于激进了。卢云浩是要强行超车吗？这样的话，他与陈墨白发生碰撞的概率就会大大增加。果然，卢云浩的战术失败，赛车失控，冲出赛道。这一下，他的比赛就提前结束了。Tell me what happened. Sorry, I was too nervous. I messed up.帮你小子一回。比赛进入到了最后的阶段，新锐挑战者和实力老将斗得难解难分。陈墨白进攻的势头非常猛，但三井的防守也是超一流的。留给陈墨白超车，只剩下前方最后两个弯角了，必须把握住机会。这
莫白紧追三井拓，到了终点前倒数第二个弯角，他果断采取了近身缠道，三井拓无法以高速过弯，不得不减速。现在两车距离只有毫厘之差，太激烈了。没醉，こらえろよ。直線に入れば千毛馬にチャンスはない。この勝負負けられないんだ。高野は王者じゃなければいけないと分かってるな。安心しろ。期待は裏切らない。莫白仍然在紧贴三井拓，准备寻找进攻的机会。现在就看三井拓如何防守了。外线，陈莫白选择了外线，可以再快点儿。但是三井拓还是预判到了陈莫白的战术，及时卡住了线路。非常可惜，陈莫白没能完成超车，只剩下最后一个弯角了。西姐，小白哥好像从哪边超车都很难。我要出其不意。三井拓的经验十分丰富，很容易判断你的意图。那我也只能赌一把。最后一个弯道了，相信你的直觉吧。决胜的时刻即将来临，陈莫白蓄势待发，他似乎在做着超车前的最后的酝酿，到底会选择哪边超车呢？外线，陈莫白再次选择了走外线超车，机会来了。是心理战，不要帮你呢。陈莫白用一个漂亮的假动作试图从内线超越，而三井拓终究是经验老道，在第一瞬间就做出了防守，真是太精彩了！这才是亚洲顶级方程式的较量，有什么比英雄惜败更遗憾的呢？陈莫白错过了最后一个弯角，接下来终点才是最后一段直道，他想再超过三井拓的可能性就微乎其微了。Thank you for your help these days. Please be proud. We still won.It's not over yet. 陈怡，现在咱们是不是能用你设计的模式了？陈怡，可以吗？现在风力超过范围，风险太大了。我们就这么认输吗？咱们一手好牌，连王炸都没出，太可惜了吧？别吵吵，听沈西说。后面还有机会。你真的要小西原地踏步等你吗？我要有足够的底气告诉他，超级大奖赛我会带他去。对不起，沈心，今天我必须赢。陈莫白，不可以，听到没有？陈莫白的车突然加速，他这是选择了输死一搏吗？这种斗志确实令人敬佩，但是似乎也很难改变即将到来的结局。陈莫白，你答应过我，你说过会听我的，你答应过我。陈莫白，陈莫白，西姐，小白哥他应该不会听的。
等这场比赛我赢了，我有话对你说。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说过悖论，情感与理智的悖论。我知道，工程师只是锻造武器的铁匠，车手才是那个挥剑的士兵。但在这个时候，我触摸到了刀锋，触摸到了车手与工程师之间无解的悖论。这场决战已经来到了最后时刻，难道还会有悬念吗？等一下，陈墨白，陈墨白居然在直道追上了三井矿，并且还在继续加速。他的赛车就像是突然插上了翅膀，借助风势飞了起来，简直太精彩了。我收回我刚才的话，这场比赛悬念还在，让我们一起静待结果。赢了！陈墨白率先进线，陈墨白赢了，陈墨白是冠军。怎么回事？陈墨白的车在冲线后仍然没有减速，好像是发生了什么故障一样。陈墨白好像很难控制住自己的赛车。现场需要对这起意外进行紧急处置，我们也希望车手陈墨白平安无事。声浪，握紧方向，燃尽梦啊！心有必胜的胆量，急速对抗，绝地透光，重回荣光里归来。生命的滚烫，飞驰梦想，绝不会退让，凯旋的姿态。终于见分晓了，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值得你们欢呼。陈墨白以0.06秒的优势打败了亚洲车王三井寇，这是继沈川之后，华人再一次在甲级方程式的比赛上赢得冠军。这份荣誉属于瑞鹏，属于中国。人生赛一场，逆风倔强，绝地透光，终会荣光里归来。生命的选择。
的姿态。Looks like they made the spoiler out of adaptive polymers. Sacrifice traction for speed. In this wind condition, you could have been killed. It's all or nothing. It's crazy. 他想证明自己会变成大汉。I'm impressed, and thank you for letting me for watch such a game, such a great game. I agree, the ability and spirit of the Ruifen provides. There is a, indeed a company with a worth investing. I'm so glad that we could reach agreement. Mr. Grassel, Mr. Cheng, my wish and now failed me. Now, watch Ruifen turn the tide.谢谢。他赢了，也许我是错的。你应该留下来，和他一起走进超级大奖赛。我不能和他一起。为什么？今天之前我和自己打得多。看能不能在这场比赛里证明，我跟他是可以找到理性和感情之间的那个平衡。我刚刚才发现，我们的问题从来都不在他身上，是在我身上。我已经失去工程师应该有的专业判断，今天还差点害他丢掉冠军。如果我会变成他的阻碍，让他觉得为难，那他离梦想的目标只会越来越远。理性和感情，安全和速度，总是矛盾的，这很正常。我不能拖累他。佳欣，这不是你的错。他已经为我退让太多，他那么努力，好不容易走到今天，我不能让他因为我的关系，所有努力都白费。我好像该走了。我好像该离开了。
哥，一会儿在外面还有特意花了大价钱为我们准备的大烟花。谢飞猪，哎，他还说我们这段时间辛苦了，他就不来捣乱了。啊，我们大家接着喝，接着吃，接着玩。照你刚才那么说，我也不应该在这儿。就算，你不能作为公司的人，你得作为我的，我朋友。跳起来，好，跳跳跳！不跳了，不跳了。芊芊，吃点，吃点这个。啊，谢谢。还有这个。哦，够了。我在这儿会不会？有点不合适啊。有什么不合适的？你为咱们车队付出了这么多，是不是？没有你，咱们之前也不可能那么有干劲，是吧，小华？是，徐工可想你了，你知道吗？什么？他的意思是我们都可想你了。嗯，我们那个小白哥跟西姐今天怎么样？哎呀，你咋也这么不懂事呢？他俩过二人世界去了，你别管。就是啊，他俩现在的状态啊是请勿打扰。喝酒。来，干杯。你这嘴搞得跟现在老人是擦一下，真是。干杯。嗯。下午的记者会你就错过了，现在的 party 都不参加啊？怎么一人在这儿啊？哎呀，那这是我们第一次一起拿到冠军。不是我们，这个冠军是你自己拿回来的。你是不是还因为我在场上擅作主张在生气啊？今天的比赛我别无选择，我必须赢。对不起啊。你不用道歉，还好你没有听我的，不然就输掉了。我怎么感觉你不是很开心啊？我有话想跟你说。你还是先听我说吧。我比赛之前有跟你讲过，赢了冠军，我有话跟你说。晨曦，我不想你只做我的工程师，我也想让你做我的女朋友。不是那种简简单单的女朋友，是我愿意花所有时间、所有精力和本能去爱的人。此情此景，正是表达心意的好时候啊！
某些人不要浪费了这么好的助攻啊。倩倩，我问你个事儿。嗯。你没有对象？啊？柳倩倩，你有对象吗？我喜欢你。哎，反了，反了，反了！我给他唱首歌吧。啊？谁唱歌？谁唱歌？啊，唱歌，来唱首歌吧。好尴尬呀！好尴尬呀！唱首歌吧。烟花升空的速度是每秒44米，但是它消散的更快，是每秒31米。这是光的传播速度，也是自然界物体极限的速度。地面上的极限就是超级大奖赛赛车，它是仅次于火箭最精密的机械。人类用它来和空气较量，找寻动力和阻力之间的平衡。我想和你说的是，我好像没有办法找到我和你之间的那个平衡，所以我不能答应当你的女朋友，我也不能再做你的工程师了。为什么？两个人在一起应该给对方正向的反馈，我不想成为你的阻碍。你从来都不是我的阻碍啊，你是我全部的动力。还记得那个悖论吗？今天的比赛就是最好的证明。如果我继续待在你身边，只会让你输掉这么多年来的梦想。你告诉我解开这个悖论的几率有多大？千分之一，万分之一，哪怕只有一点点的可能，我都会去做。我一定会找到办法的。之所以叫做悖论，只是因为它是无解的。不过，我已经有我的答案了。离开我，跟他回马库斯。告诉我现在应该做什么反应。祝你一路顺风，还是求你留下来。你祝我一路顺风吧。祝你
我包呢？哦，我给你拿。哎，你这是？
回邮件，我都晚了两个小时了。这种情况还处理邮件呢？你还有事儿吗？哦，没什么事儿了，那我先走了。其实昨天，昨天怎么了？昨天什么都没有发生。那我走了。嗯，再见。曹莹莹，你个酒鬼啊！其实，昨天真的什么事儿都没有发生。的梦。